在录影是不是？好，在录影了。耶，大家好，好，我们是老李棒，耶！今天很开心的来录百万小学堂，然后今天很开心，就是有很多小朋友，我发现小朋友越来越热情了，而且他们知识越来越高。不是小朋友压力越来越大了。怎么说呢？刚刚有5题哦，对不对？是。刚刚黄小姐有答对5题，结果我只有答对1题。你看，很明显1题都没有答对，笨蛋！你看我们2个这样答在一起，怎么对？哎，是不是很紧张？教授出现了。教授好，教授。那你们现在在练学校的，还都在？对，我们很喜欢读书，我们读书会比。